疑难杂症，像是打嗝打不停。当然了，如果医生会变魔法，就更……你看到了，下人小姐，我有情况非常严重的打嗝。我知道要怎么治好你。救我！打嗝好吗？请问你有什么问题？我有情况非常严重的打嗝。你是不是很神奇啊？超神啦！可是大胆小姐在讲山羊话耶。但是我治好她的打嗝了。好吧，不算完全治好了。